思思那丫头，也就是看上人家帅气的脸蛋儿，估计也难过不到哪儿去。靳玉突然想到靳瑞阳拜托他的事情，这是靳瑞阳第一次想要追女人。靳玉想着，他也老大不小了，是该结婚的年纪了，决定帮他一把。心想，女人应该更了解女人。于是，靳玉问许念念：“念念，问你个问题。”许念念双手手肘都撑在病床上，手捧着脸。听了靳玉的话，疑惑地歪着脑袋看他。什么问题啊？明亮的大眼睛扑闪着，湿漉漉的眼眸勾得靳玉心痒痒，特别想起身亲他一口。靳玉用力地咳了一声，才把视线转移，回归正题。你们女人都喜欢男人怎么对自己啊？我们女人？许念念重点抓住了那个门字，问靳玉：“你还想对谁献殷勤啊？”这话把靳玉吓得不轻，赶紧表态：“啊，不是我，是我堂弟。”许念念也没生气，非常淡定地看着他。靳玉不自在地抓着头发，告诉许念念：“哎呀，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我堂弟喜欢一个女孩子，想要追她，但是啊，他只会瞎聊，不会认真的追。”哦，所以你是想帮他追女生是吗？啊，不是帮他追，只是帮他出主意。许念念点点头，表示理解，也不生气。别人我倒是不知道，要是我的话，应该送花我会喜欢，最好写个情诗什么的，浪漫。当然，许念念没有说的前提是对方必须得是自己喜欢的人。许念念说这番话的时候，双手捧着脸，唇角洋溢着灿烂的笑，眼神里充满了向往。这其实是一件很简单的事情，但许念念就是莫名觉得浪漫，并且特别钟爱。可能是前世电视剧看得太多，加上他又是单身，每次看到男主角给女主角准备一束鲜花，他都会特别的羡慕。尤其是那种惊喜之后被情诗告白，想想都让许念念少女心爆棚。啊，当然了，这一切的前提都得建立在对方是他喜欢的人。就算不是喜欢的人，也得是个帅哥。没有任何关系的帅哥准备的惊喜，那叫浪漫。长得磕碜还没有关系，又瞎搞浪漫的，那叫骚扰。没错，这就是现实。许念念还把帅哥与否的效果告诉了靳玉。靳玉瞅着许念念，看到他眼底的向往，心中有了更深的主意。靳玉想了想，靳瑞阳那货在女人眼里就是香饽饽，应该算帅的行列。许念念还给靳玉说了各种追女孩的方法。靳玉听着，看到许念念红唇一张一合，没忍住，用力把许念念拉到身上。许念念正说到重要部分，被靳玉一拉，下意识啊了一声，扑倒在靳玉身上。他身上还有伤，把许念念吓得不轻。“你干嘛呢？”靳玉唇角勾起，双手环在他的腰上。我在想啊，你说的这些，我一件都没有做到。那你当初怎么会答应跟我处对象的？靳玉还真是不怕死，就这么一会儿，缠在胸口上的绷带又被血迹染湿了。许念念惊呼一声：“啊，靳玉，快放开我！你伤口流血了。”靳玉瞥了一眼，虽然疼，却没在意，固执地抱住许念念，锲而不舍地问他：“能告诉我吗？”许念念被他气了个半死，又无奈又好笑。这有什么呀？我只是对这种浪漫向往，
又不一定非得让你去做，想象跟现实是不一样的。哪里不一样了？就是不一样嘛，人的想象和现实总是有差距的呀。这个有差距，戳到了禁欲的心肝，拧着眉问他。你的意思是，我不是你想要找的人。禁欲突然冒酸水，冒得厉害。